如果今天聚餐完，对方传来讯息说，刚才总共是1203元，所以一个人是601.5元，算你602元就好。看到这多出来的1块钱，你的第一反应是觉得对方很精明，还是心里会有一丝丝的不舒服呢？桑穆哈比比，这真是太不可思议了！在我们古埃及，黄金是拿来装饰神庙的，你们人类竟然为了1块钱在这里纠结，这难道会让你们的心脏比羽毛还要重吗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桑木，我是安卡拉。带你从心理学读懂生活。在生活中，我们常把人分成2种，一种是精算派，账单一定要除到小数点后2位，少1块钱都觉得事情没交代清楚；另一种是随缘派，觉得大家出来玩嘛，几块钱不用计较，这次你付，下次我请就好。我懂，那些精算的人是不是就像我们那时候的祭司，连积贫的每一粒麦子都要数清楚？真想抓他们一下。其实，先别急着讨厌精算派哦。在心理学的5大人格特质中，这群人通常具备极高的严谨性。对他们来说，精准代表的是一种安全感与秩序。如果账算不平，他们的大脑会产生一种认知失调，觉得这件事情还没结束，甚至会因此感到焦虑。所以他们不是小气，哈比比，我还是觉得他们这样活得很累耶。像我，只要你每天多给我1个关关，我才不管你是601元还是602元呢。那就是随缘派的特点，这在心理学上叫互惠利他主义。这类人更看重的是社交的润滑感，对他们来说，计较那1块钱所付出的社交成本，远比那1块钱本身还要贵得多了。但桑姆哈比比，我观察过有些人明明很有钱，但算起 AA 值却比谁都凶，这又是为什么？难道他的心脏是石头做的吗？这就要提到心理学非常有名的公平理论 （Equity Theory） 了。人类的大脑对不公平非常敏感。研究发现，当我们感觉到被不公平对待时，大脑中负责处理痛觉的区域脑岛会像被火烧到一样被激活。也就是说，那不只是1块钱，那是被占便宜的心理痛觉。我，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有些人会为了1块钱吵架，因为他在觉得痛吗？没错，而且还有一个关键叫损失规避 （loss aversion）。对人类来说，失去1块钱带来的痛苦，往往是得到1块钱所获得的快乐的2倍。精算派的人其实是在保护自己不受到这种痛苦的侵害。听起来，这就像是在我们古埃及的审判庭，如果甜品外了一点点，那个人就会被阿米特怪兽吃掉一样恐怖咯。虽然没那么夸张，但心理感受是很接近的。对精算派来说，那1块钱就是他的正义；但对随缘派来说，那1块钱的坚持反而是对友情的一种冒犯。这就是为什么结账时最容易吵架的原因。所以，我们该怎么看这1块钱呢？如果你是精算派，请试着理解，并不是每个人都跟你一样拥有强大的秩序感。试着给自己设定一个宽容区间，比如5元或10元内的误差，就当作是买一段轻松的关系。那如果是遇到精算派的哈比比们呢？我要直接抓下去吗？小安别冲动。如果你遇到精算派，请记住，他不是针对你，他只是在对抗内心的不安全感。最好的做法就是照规矩来，把账算清，反而能让这段关系最安全、最长久。好吧，虽然我还是觉得，像我这样大方地把守护灵的祝福送给你，才是真正的帅气。桑姆哈比比，比起算账，我们现在去吃饭好吗？我保证不跟你算钱，你付就好。好，这很像你会说的话。金钱是现实的数字，但公平感是温度的折射。下次结账时，多一点理解，少一点预设立场，你会发现生活会轻松很多。留言告诉我们，你是精算派还是随缘派呢？我们留言区见哦。记得帮桑姆点赞订阅我，不然我就去你梦里捣蛋。我是桑木，我是安卡拉。带你从心理学读懂生活。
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集见，拜拜。